葡萄酒的人有福啦！我们今天带大家来蹭酒喝酒看看。所以今天打算喝多少？今天就是喝到饱，喝到醉，被人家扛回去都没关系。记得哦，喝酒不开车，开车不喝酒哦。平常我很爱喝葡萄酒，听说这家很厉害哦，这支很好喝。我每一家都跟我说最后一不会腻口，清爽。最好喝的这一支，还没有走到后面就喝醉了。不然它这支的气泡感是比较强的。有 winemaker yes， 它是酿酒师。哎，你酒量这么好，你都不用怕喝醉哦。不会啊，平常就有练。难怪每次拍片看你喝一堆酒，你都没事。喝酒千日，用在今天。谢谢遇到粉丝了耶！谢谢。还没喝醉，脸都红了，很面熟，对不对？遇到粉丝了耶！